闭上眼睛。闭上眼睛？嗯。为什么？把眼睛闭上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我专门为你挑的香水，名字我都起好了，叫做外冷内热，也叫方冷，好不好闻？嗯，好香啊！你也来一点。嗯，来，谢谢。那我做了那么多，我有没有小礼物呀？当然有了，去那边坐一会儿。好，啊，你就只买一点点炸鸡就好了。炸鸡？炸鸡怎么能够呢？去坐。什么名字？这首叫 Destiny Lover。 啊，跟香水一个名字的。嗯，因为当初在想香水名字的时候，我就偷偷写了这首歌，所以这香水跟歌的名字都是为你而起的。谢谢你，小七。